要说北方人过冬最重要的是什么，那肯定非暖气莫属。不过，暖气在帮人度过寒冬的同时，也会给身体带来不少的麻烦。比如，很多人在暖气房里待久了，就会出现鼻腔、咽喉干燥疼痛的感觉，这就是因为暖气温度太高导致的身体缺水，从而引起皮肤、呼吸系统、泌尿系统等身体多个器官的运行紊乱。不止暖气房，当空调温度开太高的时候，也会造成这些状况。那么平时早怎么做才能减少室内高温对身体带来的危害呢？控制室温，如果室内温度可以调节的话，就尽量保持在18到22度，不需要太高，这样既能够减少身体水分的蒸发，血液循环降低等等。多吃蔬菜，暖气房内空气干燥，不仅需要多喝水，在饮食上也需要多食用含水量高的食物，尤其是新鲜的蔬菜水果，胡萝卜、小白菜等蔬菜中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， 可以缓解胖皮肤和眼睛的干燥状况。保持室内湿度，将空气内湿度保持在45%到65%，尽量保持加湿器的运行。没有加湿器的话，可以在暖气上放盆水，或者用湿拖把擦拭地板。使用加湿器时，需要注意加湿器的清洁状况，每周清洁一次，不要长期存水。加强通风，很多人为了保持室内温度而封紧门窗，让房间处于密封状态，但这样反而会使空气得不到流通，更容易带来疾病。建议在空气好的白天，打开窗户使空气流通，最好保持半个小时以上。